教会消息。9月3号晚礼拜后将举行第22届背诵经文大赛决赛半决赛及决赛，本教会36名支教会共有7名共43名参赛的第22届背诵经文大赛。今年话语之王究竟是谁？希望上徒们多多参与。9月4号到9月24号为恩高聚会创立41周年盛典迁移，由李副院长引导定期带领祷告会。愿大家通过定期带领祷告会得到应允和祝福。我记得郑明浩牧师是我属灵的父，因为我通过他的教导遇见了主。唐会长李在禄牧师和郑明浩牧师改变了我的人生。对牧师我印象最深的是为了灵魂的无数的牺牲和小门栽种信心，他的一生荣耀了主圣名。通过他的事工，我好像每天和主同行一样。牧师是我属灵的父，是我的朋友，也是我的导师。能够遇见如此特别的一位，是在我人生当中受特别的祝福和特权。因为有牧师的教导，我今天成长为带领人。从牧师身上我看到了不偏向任何人的他那真实的爱。我希望永不忘记曾给予我们的他的爱。有时候人们把牧师比作以利亚或是保罗，牧师直到最后气息引导带领祷告会，引导我们不停祷告的方法。我们会永远记得他，而且会一直爱他。在饥饿、内战、贫困和疾病的痛苦中，仍以纯粹的心准备好接受福音的非洲人民，有一个人为了非洲献出了自己的一切。只要为了灵魂，无论何等困难、何等牺牲，都喜乐地走了下去。今天就让我们一同重温耶稣教非洲圣洁会总会长郑明浩牧师的事工。高贵的人生，直到寻找到真正的祭坛。郑明浩牧师五岁就失去母亲，通过基督教的继母认识了主。然而幸福也是暂时的，因为父亲很少在身边，十多岁起就做起了少年家长。我做家庭教师的时候还卖过圆珠笔，卖过书，因为要维持生计，就这样就大学毕业了。毕业后我当上了小学教师，因为每个月都有工资，所以就生活就稳定下来。在艰难的环境下，他始终没有失去信心，直到任命为大学教授和博士，凡事都竭尽全力。我知道要爱神爱主，要圣守主日做礼拜，但是因为没能拥有属灵的信心，没有站到信心的磐石，所以在没有信心的状态下，我成为了教授，得到了物质上的祝福和属灵的各种祝福。所以晚上和教授们一起教完学生后出去吃饭的时候呢，就会去酒吧。后来在1988年的有一天，我突然因急性脑膜炎在医院晕倒，结果医生说即使治好了病，也有可能是不能说话，也有可能不能活动。
这时我看到妻子在哭，所以我就开始悔改求神，只要神救我，我就竭尽全力的为主的荣耀而活。在死亡的危机面前，他向神悔改并恳求神，结果得到了应允，彻底的改变了他的人生。从神医治我的时候开始，一天学了10个小时的圣经。神让我学习启示录，神的灵感告诉我说，你要学习启示录，传讲给全世界。其实我也不是主播，怎么会传讲呢？不管怎么学习都不知道启示录，所以我到室内买了约翰启示录的讲解，买了很多牧师，外国牧师所写的，大概有10本以上，看了呢都觉得不对，得不到灵感，所以我哭了好多次，求神祝福，让我遇见真正能够讲解启示录的人。后来在1991年，我认识了万民教会，知道唐会长李在禄牧师所写的启示录讲解，我买了13章约翰启示录的启示录13章的磁带我都听了，那么难讲难解的启示录13章的话语感到了我上，让我知道讲解的内容是真实的。感谢神引导我走向外面的祭坛，当我听到牧师的录音带，这时我才流泪说，神啊，我衷心这样寻求你，感谢你让我遇见这样尊贵的人，让我知道神的生命的话语和天国的奥秘。我读从小最我读从小就喜欢的这个史怀泽博士的自传，就有了去非洲牺牲自己做志愿服务。史怀泽博士的自传呢影响我一生最多，所以从那时起我就非常想成为仆人。1994年，我们谭会长李在禄牧师来到坦桑尼亚五旬节教会引导主仆研修会时，更引导我走向了非洲。1994年9月开始，作为交换教授，来到内罗毕，外面中央教会派遣我去非洲担任宣教士。那么来到宣教士非洲宣教呢，我更下定了决心，我一定要在非洲献出我的生命，让这些非洲的灵魂和主仆知道准牧师，证明来向他们证明圣经的奥秘，圣洁的福音。但是他的儿子刚回到湖西大学不久就死了，但是他说很高兴。我说儿子死了怎么还高兴呢？他那么爱的独子，我心想他是疯了。我为了慰问去了他家，看到他呢真的很高兴。我问他有什么高兴的，他说我正打算去非洲宣教，那就不会带着那么多家人了。那么一般人呢无法接受这个说法，但他总是说感谢神，而且呢表情也是那样。我心想，那么这不是一般的信仰。我这名号牧师去非洲宣教呢，这是非常的努力。然后让我去看看，我就去了非洲一看，这真的是，他真是不顾于生命、名誉、地位、金钱，只因一位神牺牲自己。当时作为湖西大学交换教授，他热情地在非洲宣教。通过与唐会长李在禄牧师的会面，周明浩牧师更下定了决心。圣洁的话语填充了属灵的饥渴，同时也带来了人生的划时代变化。
他不顾自己的一切，选择了用父神的话语唤醒宣教的宣教之路。我是受教于牧者的门徒。我对准牧师说，如果说准牧师是摩西，那么我就是约书亚。如果主人牧师能分开红海，我就是约旦河，停止要攻打耶利哥城。准牧师分开红海已经很辛苦了，如果想着耶利哥城都想攻打掉，多辛苦。如果准牧师分开红海，门徒们就应该呢剩下的约旦河停止攻打耶利哥城。琐碎的事情呢应该由我们来做，我们要成为有能力的人。只有那样的人，我们才能做神的工。怀着这样的热情，他辞去教授职务，于1996年开始了走主仆之路。我们长老们是以非洲50个国家为对象，在那里教主仆、总会长、牧师、长老，遵照神的旨意，按例为牧师。如果大家问我什么时候最幸福，我可以明确地告诉所有圣徒和所有来宾，在这个世界上我能见到李在路准牧师的祝福是最幸福的。如果没有见到这位，就没有今天的我。这是神的恩典，是神让我认识这尊贵的牧者，我才能成为被神使用的仆人。我愿在非洲献出我的生命。世界级电视台 CNN 报道，以法部长官和世界人士出席的历史性首次联合大盛会，以乌干达为开始，云集了约30万人，创下肯尼亚基督教历史上最大规模的2001肯尼亚联合大盛会。2006年刚果联合大盛会在150多个国家进行现场直播，人数达到70万人次。周明浩牧师准备了准牧师历史性的联合大盛会，所到之处都彰显了神惊人的全能做工，由此消除了所有困难，为非洲宣教开辟了新的天地。就是通过传闻，圣洁的福音就这样传遍了整个非洲。同时，神在牧者的空间内扩大了我的宣教施工范围，也走遍不同国家，举行了牧会、转修会和聚会。特别是我们主人牧师的话语，从创世纪到启示录，所有的一切都是神解析的，所以包括我们的牧师和圣徒们没有领悟到的奥秘的话语，讲解这话语的人是谁呢？这就是创建首尔万民庄教会的李在路牧师。随着一年、两年、三年，每次举行研究会时，很多牧师都与万民教会一起合作。肯尼亚现在约有了1000个支。教会呢，作为支教会合作，教会一同事工，而且非洲国家也出现了很多支系列教会。3次非洲盛会之后，到处都要求举行研究会和聚会，但是因为物理距离和时间不能走遍整个非洲，所以恳求神怎样才能给更多的非洲传达圣洁的福音时，神赐给郑明浩牧师智慧。圣经大学是求神智慧建立的圣经大学，
如果我建一所神学校讲课，那么一周都要讲课。如果邀请讲师，就可能会邀请连圣经的福音都不知道的讲师们讲课，这样呢就不会成为恩典。某向神祷告，如何在很多地方建立圣经大学，成为外面的，让他们成为外面的匠人，让他们成为外面的童工。神让我每月一次两次为他们证道，让在我们圣经大学三年后颁发毕业证。那么对这些非洲人来说是非常珍贵的毕业证，对施工也能得到很大的能力。但是圣经大学的学生们都是总会长牧师，所以不知道讲课呢有多好。像他们见证准牧师见证圣经的福音，他们就感谢。等他们回到教会后，就为准牧师祷告见证话语，结果教会就复兴，圣徒们也得到了改变。就这样辗转于非洲各地，成立了万民国际圣经大学。圣经的福音足以唤醒非洲牧师，就像通过准牧师的启示录讲解一生为主而活的自己一样，以这福音为契机得到变化，唤醒各教会的众多非洲牧会者。其结果在非洲54个国家建立众多地中众多支系的教会，收获了丰硕的果子。这样的万民宣教施工得到认可，被肯尼亚福音传道协会 EAK 协会选定为肯尼亚40000多个支教会中的50大中心教会，提高了万民在非洲教界的地位。除了牧师的教导和正道外，我还被牧师的谦卑感动，真是与世界级其他牧师不同。郑明浩牧师从远方赶来为我们引导了研修会，通过这次研修会，我知道了圣经领圣灵的话语，非常感谢。今天我们听到的内容大部分都很新颖，我感受到了圣灵的做工。当在内罗毕传出有关万民的不好消息的时候，我也是听到坏消息的人之一。但是牧师的教育内容中讲以肉生肉，以灵生灵，这话语呢，我得到了很大的恩典。通过这些，我对万民教会的认识也发生了变化。现在我非常爱万民教会，今后有 MIS 课程的时候，我绝对不会错过，想认真参加。牧师在事工期间牺牲和大胆地走过了主的道路。我经常和牧师一起访问干果，做了很多事工。有一次在举行手帕聚会的前一天，刚果发生了战争，但牧师并没有拒绝讲道的邀请。无论何时何地都传播福音，不惧死亡。在雨中也好，牧师经常传讲主，在不方便来往的地方，牧师也是亲自开车前往。牧师的愿望只是传播圣经的福音，让灵魂得救归向主。我永远的家人，肯尼亚内罗毕万民教会。位于肯尼亚乌莫加地区的肯尼亚内罗毕万民教会，去年11月13日迎来了创立22周年。自2000年11月开拓后，成长为拥有约2400名圣徒的非洲大型教会。就像看着熟透的谷物一样，在牧师看着每位圣徒的眼神中，感受到了欣慰和真诚。
知道生活如今的美丽的果子，有着郑明浩牧师对内罗毕万民教会圣徒们的真挚的爱。什么时候要回国呢？主仆教育结束之后我就很快回去。那么为什么要走那么快呢？现在飞社万民教会呢年纪还小，周五彻夜或者主日呢一定要在台上讲道，所以去海外聚会或者参加研修会的时候呢，周一去周四就回来，周五彻夜要正道，主日上午下午要正道。而且我也很想念我们圣徒们，想与他们一同分享话语。期待着成为因圣子的福音得到变化的灵魂们一直守护着祭坛，用全能手帕为生命的灵魂们进行祷告，让他们能够体验神的全能。我们并谨慎确实发来了哥林多前书讲解书籍，当时书籍还没能翻译成英文，但是来到非洲后发现哥林多前书讲解非常重要。2000年前使徒保罗在哥林多教会宣教时，当时哥林多的情况和今天的非洲情况差不多，像犯奸淫罪等。我想圣徒们应该要通过这哥林多前书讲解得到恩典，所以把哥林多前书讲解一个一个都翻译在笔记本上。心想这些非洲人都因艾滋病而受到痛苦，那么如果他们能从所有的罪中离开，那么神就会祝福所有灵魂。所以一直在翻哥林多前书讲解书籍。对非洲灵魂的他的爱，自从第一次被派遣为宣教之后，一次也没有更改。在各种研修会、牧师研修会和手帕聚会繁忙的情况中，也经常亲自探访和关怀圣徒，尽力于灵魂们信仰成长。牧师是祷告之人，牧师为我做了很多的祷告。当我现在罪里还有在生病的时候，也一如既往地为我做了祷告，有一次还亲自来我家为我祷告。经常亲自为圣徒们做祷告榜样的郑明浩牧师，圣徒们也跟随牧师努力祷告，努力成就圣洁。他经常是为什么而祷告呢？一天做多少祷告呢？现在平均做5个小时祷告，最多的时候呢，一天做7个小时。神在主管主仆圣徒的心，带领教会。最重要的是，我将要准牧师的事工与教会接轨，向非洲灵魂们栽种准牧师的全能，与准牧师合而为一。一起担任郑明浩牧师的事工有很多记忆的瞬间，其中最令我记忆深刻的是牧师与圣徒们的社会地位和国家无关，我们的为我们服侍表现出了爱。牧师频到贫困区探访，也亲自去很难很不方便的地方与圣徒们交往祷告，传讲了神的话语。牧师的每一个身影都感动了灵魂们的心，也激励他们奔向天国。22年来为肯尼亚内罗毕万民教会圣徒留下的流泪的祷告，
因主的爱所栽种的信心的种子成为了坚实的大树，在各个领域成长为教会承担使命的工人。因他们探访和传道，各地区的圣徒也变得更加火热。特别是在新冠疫情时期，在宣教困难的情况下，反而应肯尼亚国家的邀请，为乌莫加地区的发展而共同合作，提高了万民的地位。由此成为了将更多的人引向主怀抱的契机。2023年7月，直到走完我走的路，跟随主的道路。2023年7月5号举行了非洲光和盐宣教会创坛仪式，这是郑明浩牧师为难守主日的灵魂们也能以愿他们能够遇见神，拥有信心，这是最后的愿望。我们于2023年7月5号开始了光和盐宣教会。7月5号创坛仪式前，作为主仆30岁的我去牧师那里接受祷告。记得当时牧师说过，我现在岁数大了，并且拜托我非洲光和盐团体时，非牧师相信我有能力在神的恩典下引导带领光和盐宣教会，还说现在非洲光和盐宣教会不仅会在肯尼亚，在整个非洲大陆也会结出很多果子，能够完成他心中最后使命。非洲光和盐宣教会对我来说是莫大的荣幸，也是我应该成就的使命。无论走到哪里，都不会停止向非洲灵魂的祷告，尽生命爱非洲的灵魂，和他们在一起的所有时间都是珍贵的回忆。就像主赐予我的爱一样，希望他们心中也永远记住那份爱。近日我也只是恳切祈求而已。我们的目标是愿所有的灵魂最后都能在天国永远的生活。门徒的告白。我会记住郑明浩牧师嘱咐我要热爱灵魂，努力传道，将引导更多的灵魂归向主的话语，并且也会时常回想谦卑服侍每个灵魂不变先生的牧师的心智，为教会和神的国所做的牧师的献身。今后我会跟随那步伐努力成就事工。我想尽全力地完成郑明浩牧师所开始的计划和使命，直到达到最终目标为止。就像使徒保罗吩咐提摩太要遵守主的诫命一样，我也会尽最大努力来成就。在这个时代，像非洲的提莫泰一样，将继承郑明浩牧师的使命。为了通过万民的事工成就神对非洲灵魂的旨意，我盼望帮助韩国的本教会努力成就。虽然郑明浩牧师归天家了，为了神的国度，也为了我们内罗毕万民教会，我会时刻想着他的教导前进。我将在牧师离开的这个地方不留恋世间，关怀圣徒们，作为长老守护教会。
我们的属灵之父先去了天国。周明浩牧师在30年前向非洲显现出的主的爱、圣洁的福音、不变的祷告，我们不会忘记，将继续延续他留下的主的遗产。我会按照他生前的嘱托，与韩国的本教会合作，竭尽全力。就像准牧师和周明浩牧师一样，非洲的事工将继续下去。亲爱的总会长郑明浩牧师，我们不会忘记您的爱，感谢您，我们爱您。牧师，사랑합니다。准牧师，我爱你。如果没有见到准牧师，无法成为今天的我，因为有牧者的祷告我才能祷告，因为有牧者的教导才成为了向非洲传播圣洁福音的仆人。热爱非洲灵魂，借着机会向见证圣洁福音的牧者表示感谢。准牧师，我爱您。准牧师，感谢您。1991年7月14日登陆万民教会。以向着灵魂的非洲灵魂的热情，1994年9月5日被任命为肯尼亚宣教士。如实教导圣洁的福音，全能的做工。并献出了一切。以向着灵魂的爱和赤诚。心怀肯尼亚及非洲54个国家，为了多引导一个灵魂归向主，结出活跃的宣教事工的果子。走过30年岁月的他，牧师，感谢您。